欢迎收看传媒对焦。今年是中国探月计划嫦娥工程立项20周年，而刚刚过去的6月底，嫦娥6号探测器在月球背面采集到的月壤样本带返地球，是人类有史以来第一次令到中美两国在航天领域的竞争上面出现变数。今年2月底，美国第一艘民营商业太空飞行器登陆月球南极附近，是美国超过半个世纪之后重返月球。为什么人类想飞上月亮的梦想在冷却了几十年之后又再炽热起来呢？人类在地球抬头望天，总是觉得天外有天，遥不可及，深不可测。地球上第一间民营航天制造商和太空运输公司太空探索技术公司 SpaceX， 它的创办人企业家马斯克的愿想是每2年发射一枚火箭去到火星，并且在上面建立一个基地，供人类在2025年登陆使用，最迟2035年有几千枚火箭运送100万人到火星，建立一个自给自足的人类殖民地。今年就是2024年在火星上居住的梦想，是否还是遥不可及呢？亚马逊创始人贝索斯在24年前开辟了另一条通往月球的途径，成立私人航天公司蓝色起源。This is Blue Moon. We've been working on this lander for 3 years. It's time to go back to the moon. This time to stay.直至去年，只有前苏联、美国、中国和印度成功将探测器送到并且软着陆在月球的表面，其中只有美国太空人登陆月球表面。美国在阿波罗计划当中有6次成功的太空人登月，以色列的私人航天计划尝试登月失败之后，日本在今年1月中第3次尝试成功，小型无人探测器 SLIM 成功降落月球表面，登陆之后建立起通讯，抢先位列第5个登月国家。究竟为了什么探月计划突然又兴旺起来呢？They realized that they had minerals that were sometimes accompanied by ilmenite. Ilmenite is a mineral that looks completely opaque in our samples. This mineral, it's composed of iron, titanium, and loads of oxygen.人類要征服月球，幾十年來都在競賽，不但同時間和科技競賽，各國之間還相互爭一日之長短。到現在為止，已經有至少11個國家和組織將航天器送上月球，包括蘇聯、俄羅斯、美國、日本、中國、印度、以色列、意大利、盧森堡、韓國、阿聯酋，以及以歐洲航天局為代表的歐盟。已經有不少專家呼籲這個任務需要密切的國際合作，彼此可以分享實地資源、技術和經驗。 Now is the private sector. They want to see if they have a valid business case of economic activity that can happen on the moon. The ethical question is, who would have access to these resources? Is it only those countries that can launch rockets and extract them?And how are those other countries that do not have this capability, how are the resources in space instead of bringing it from Earth? 長達半個世紀以上的太空競賽，最激烈的時期是在1955到1975的20年間。當年美國和蘇聯這兩個超級大國是冷戰對手，為了爭奪航天實力而展開。二次世界大戰之後，兩國除了以導彈為主的核軍備競賽之外，還互相競逐開拓月球、金星、火星，還發射人造衛星、太空探測器等等。1951年10月4日，蘇聯贏得了第一次勝利，他們發射的衛星進入軌道。1961年4月12日，蘇聯太空人尤里·加加林成為第一位進入太空的人類。
早在1961年5月，前美國總統甘乃迪在仲有一半人反對底下，在國會上聲稱要美國在10年之內成功登上月球。I believe that this nation should commit itself to achieving the goal before this decade is out of landing a man on the moon and returning him safely to the earth.结果到了1969年的7月20日，美国太阳神11号完成人类第一次登月任务，竞争白热化。太空竞赛积极的一面是促进了地球通讯和气象卫星的发展，国际太空站的持续开拓也都增加教育和科技领域的投入，促进技术进一步发展。到了现在，我们的天空上面，地球轨道就有上千个人造卫星传送着通讯数据，甚至人类日常生活当中的微型技术，从计时到听音乐都是得益于当年的太空竞赛而催生出来。回顾1972年12月阿波罗计划最后一次登月任务上面。We leave as we came, and God willing, as we shall return, with peace and hope for all mankind.但是之后几十年，月球就一度受到冷落。从1976到1990年的十几年之间，没有任何一个国家执行过探月任务。近年来探月再次热起来，在1996年3月，美国五角大楼正式宣布。Yes, the answer is we think we have found ice. This is an indication that living on the moon might be possible.You may be looking in this photograph at possibly the most valuable piece of real estate in the solar system. 美国在2017年成立月亮女神登月计划，是美国第二度探月计划，亦都是强调多元化太空人背景，俾人类重新登月的计划。阿提美斯是希腊神话当中的月亮女神，是太阳神阿波罗的妈生姐姐。早年美国登月计划叫做太阳神计划，现在月亮女神登月计划是一项机械人和人类相结合的国际合作探索月球计划，由美国太空总署 NASA 领导。Therefore, anything that we can develop or manufacture using lunar materials has an enormous cost advantage to anything that comes from Earth. Material that we can get on the moon will cost less than 1/10 of what it would cost to launch from Earth.There are large metal deposits, large amounts of titanium and iron. Space resources will be the next great economic revolution for humankind. 值得一提的是，原定今年年底，而目前可能推迟到明年年中的飞行任务当中，本国太空人汉森上校获选为阿提美斯二号的任务专家。如果成功的话，他会是第一位飞往月球的非美国人。中国亦都不遑多让，除了天宫太空实验室和环绕地球轨道飞行的神舟系列飞船之外，20年前国家航天局已经启动了中国探月工程，亦即是嫦娥工程第一部分，首先发射绕月卫星，继而发射无人巡视车，实现月面软着陆探测，最后发送探测器采集月球样本送返地球，分为探、登、住三部曲，即是无人探月、载人登月、长久住月。第一步就是目前的中国探月工程。去年年中，中国载人航天工程办公室公布了中国载人登月初步方案，计划在2030年之前实现登月。去年下半年，印度成功在月球南极登陆，但是有专家说，印度月船三号实际上还未登上月球南极，而是和实际南极区相差了619公里，着陆点被改为南极极区或者是南极极区的附近。由于月球自转和公转同步都是28日左右，同步自转导致月球始终是以同一面向着地球，月球南极和月球背面就充满神秘感。月球的轨道和黄道只是倾斜5度，导致有部分极地陨石坑底永远不见日照，被称为永夜坑，常年低温大概是-173度。南极有一些高地，它的这个光照条件非常好，它在全年有可能达到70-80%的时间是能够被光照覆盖的，我们叫做
永昼峰这一些地点呢是非常利于开展科学探测的。另外一方面的好处就是南极地区是存在一些永久阴影坑，在这些永久阴影坑里面是终年见不到阳光，这些地方科学家们认为是有可能存在水冰。月球南极的陨石坑数量多过北极，学者就推测这些地域可能蕴含几十亿年历史的水冰，证据还包括月球极地的光线反射率偏高，而这个地区氢的存量比较多，都可能是水冰造成。如果能够在月球上面开采水冰，就有希望将水分解为氢和氧，既可以拿到火箭燃料的重要成分，亦都可以为人类居住月球带来所需要饮用水和氧气。美国为 NASA 提供资金的法例当中有条文禁止与中国国家航天局或者中资机构直接合作，中美在太空探索方面合作似乎无可能。We save money by hiring private companies to go to the space station. Can we do the same thing on the moon? And let's say the private companies say, we have learned how to go to the moon and bring tourists. Then you might have habitats being built and permanent life on the moon. NASA has a plan to build something called the Lunar Gateway, which will orbit the moon as a spacecraft and allow astronauts to shuttle back up and down from the surface.中国国家航天局的嫦娥六号历时53日飞行任务，包括降落在月球上最古老最深的撞击坑艾德肯盆地边缘，在6月25号返回地球，完成人类历史上第一次从月球背面带回土壤样本的任务。科学家他们会将新带回来的样本和月球正面的样本比较，来推断出月球的火山活动是怎样导致月球两面发生不同。而美国的阿提美斯计划虽然多次出现延误，亦会在2025或者2026年将美国第一位女性以及第一位有色族裔的航天员送上月球南极。看来第一次着陆月球南极的创举目前还是中国和美国之争。各位如果想重温以上节目内容的话，可以去到本台的网站点击节目重温里面的传媒对焦就可以了。再会。